Oh, you gonna hit me? That's a lot. 千万别把一个老实人惹急眼了，因为在他懦弱的外表下，很可能隐藏着一只巨大的恶魔。故事开始，我们的男主老白是一个小小的保险推销员，在家里他饱受妻子的压迫和轻视，在妻子的眼里，丈夫甚至不如地下室那台快要报废的洗衣机好用。对此，老白也只能忍气吞声，就连走在路上都能被曾经的校霸山姆羞辱。 What's the name of that girl you went with in high school? Pearl. You know, she gave me a tug once. We're married now, going on 18 years. Oh, Dad, that's embarrassing. Yeah, that's super embarrassing. 面对羞辱，老白此时只想离开这里，可山姆并不打算这么放过他。今天他要在儿子们面前好好威风一把。就这样，老白被自己撞进了医院，但也正是这次遭遇，让他有幸碰到了一个改变自己人生轨迹的狠人。此人名叫卡特，是一位顶尖的职业杀手。看着老白手里的饮料，他表示我也想来两口。 卡特一口就闷了下去，随后两人闲聊起来。卡特问他鼻子是怎么搞的，老白为了面子说是自己不小心摔的，不料对方当场戳破他的谎言。老白无奈只能说出实情，把山姆欺负他的事情一五一十的讲了出来。卡特告诉他 ：“I gotta say, if it were me, your position, I would have killed that man。”老白认为他在开玩笑，还顺口说了一句：“不如你去替我杀了他。” 然而他没想到，就是因为自己顺嘴一说，卡特竟然当真了，而报酬就是那罐饮料。出来后，老白和妻子来到弟弟家过周末。 Hey, you're here. <笑>弟妹热情地招呼两人进屋坐，弟弟还带他来到地下室炫耀一番，给他看了看自己收藏的宝贝。看到心爱的藏品被损坏，弟弟彻底撕下了伪装。原来他从始至终都没有瞧得起哥哥，甚至在同事面前都说自己的哥哥已经死。 在弟弟眼里，老白就是个十足的窝囊废，只会到处给他丢脸。回去的路上，妻子还责怪他为何要打坏人家的东西，殊不知他现在被虐得有多惨。日后就会爆发的有多猛烈。与此同时，卡特悄悄跟着山姆来到酒吧，对方一时兴起，带着妹子走进库房，结果被他抓住，机会一击毙命。当警方来到现场，看到是小镇里的恶霸山姆，只以为是黑帮之间的仇杀，很快这件事传遍了整个小镇。第二天，老白来到公司上班，领导让他把山姆的死亡理赔登记一下。听得老白一脸蒙圈，但他很快就反应过来，这很有可能是 那天医院偶遇的男人做的，为了确认心中猜想，老白和卡特约了见面地点。他开门见山地问道：“是不是你杀了山姆？”卡特听到没有一丝感情波动，他表示不是你让我做的吗？我只是听了你的命令。老白也没想到自己的一句玩笑话，一个活生生的人就这么死了。随后卡特对他进行洗脑，他说都是第一次来到这个世界，凭什么有的人就要多出那种优越感，别人都骑在你的脖子上，你为何还要继续忍让？一句句话像利剑一样直插老白的内心，殊不知这也激发出他心底恶的一面。回到家，老白将修好的洗衣机给妻子展示，结果。 好家伙，除了滚筒不转哪都转。老白连忙断开电源，洗衣机被他弄坏，自然免不了被一顿羞辱。妻子骂他就是个丧家犬，连养活自己的能力都没有。这一下把老白邪恶的一面彻底激发出来。 Take that back. What? What are you gonna do? Take that back. What are you gonna do? Oh, you gonna hit me? That's a lot. 由于妻子的不点赞行为，彻底把老实人惹急眼了。老白心中邪恶的一面被激发出来，隐忍了二十多年，他今日终于突破了道德的底线，亲手干掉了妻子。第一次杀人的他不知如何是好。这时突然想起自己的好大哥卡特，于是老白给他打去电话，让对方赶紧来帮个忙。可他真实的想法却是要嫁祸给卡特。伪造成自己给妻子报仇的假象。看来老实人一旦狠起来，就连他自己都怕。没过多久，门铃声响起，可来人并不是卡特，而是小镇上的警长。原来他是为了山姆一案过来调查。 听说两人最近有点小摩擦，但警长也只是过来走个形式，谁都知道老白软弱的性格。然而就在他要离开时，竟然发现地上有一滩血迹，警长连忙将老白控制住，随后向地下室看去，里面赫然是老白妻子的尸体。他刚向总队呼叫支援，卡特却出现在他的身后。One three Willow Creek。解决掉警长，卡特朝地下室走去，看到墙角的喷子，老白刚想实施计划。 可门外突然响起警笛声，他连忙跑进地下室，不料卡特早已逃之夭夭，只剩他自己成了瓮中之鳖。情急之下，他一头撞向墙壁，假装受害人。就这样，老白暂时躲过一劫。与此同时，在出入小镇的必经之路上，一辆高速行驶的小汽车引起警员的注意，他连忙追上去将其截停，摇下车窗，里面正是干掉警长的卡特。警员让他下车接受检查，可卡特却展开一顿鬼迷日眼的沟通。 And every few years, you're gonna look at her face
I know that you're alive because you chose not to go down a certain road on a certain night, but you chose to walk into the light instead of into the darkness. 景元泛起了嘀咕，能在这种情况淡定地说这些话，这个男人一定不简单。自己挣着死工资，没必要把命也搭上。最终在他的默许下，卡特扬长而去。另一边，老白参加完妻子的葬礼，便暂时寄宿在弟弟家。听弟弟说警方把自己家翻了个底朝天，他心里顿时有些慌张，因为自己杀害妻子的凶器还在家里。随后找了个机会回到家中，处理了一些证据后，拿起妻子的衣服掩面痛哭，可哭了半天都没有一滴眼泪，看来自己真不适合当演员。就在这时，门铃突然响起，原来是两位警员登门拜访。由于最近小镇频发事故，而且所有受害人都和老白有关系，女警怀疑他跟此案脱不了干系。老白懵了，因为他的推断就跟在现场看到的一模一样。就在他不知如何是好时，一旁的老警替他解了围，两人曾是同班同学，他认为这么老实的人根本不可能杀人。老警给他打包票，甚至认为在这里跟他说话就是浪费时间，还不如回家陪陪老婆孩子。可女警并不打算放弃。到了晚上，老白出来买药，不料女警阴魂不散，反复问他事情的真相。老白不敢跟他说太多，生怕被对方察觉到蛛丝马迹，就连买的药都顾不上拿，连忙转身离开了这里。第二天，老白刚来公司上班，领导就让他去处理山姆的死亡理赔。看到是保险公司的人，山姆的妻子十分热情，似乎丈夫的死跟他没有一点关系。看这个造型，只要能尽快给他理赔，他就能立刻付出自己的一切。窗外的两个傻儿子看得目瞪口呆，弟弟还一不小心射中了哥哥的屁股。两人见状只能被迫停止，可他无论如何也不会想到，此时正有两个黑手党成员在暗中观察他们的一举一动。原来山姆是黑手党的一员，两人此次前来就是为了给他报仇。看到老白跟山姆的妻子如此亲近，便认定他跟山姆的死绝对脱不了干系。这天他悠哉地走在大街上，可下一秒，他们带着老白来到冰面上，白虎让老白承认他就是杀害山姆的凶手，因为这是他作为杀手的原则，一定要让猎物死得明明白白。可老白却说山姆不是自己杀的，干掉他的另有其人。白虎不断逼问他凶手是谁，看到他上钩，老白拿出电棍就怼了上去。一旁的青龙还在冰面上打着滚，丝毫没有注意到这边的异常。老白在丛林一路狂奔，来到公路上，碰巧看到警员在这边巡逻。看到警员不情愿，老白只能一拳招呼了上去。就这样，老白如愿坐上了回家的车，可他却不知道，这一幕被龙虎两兄弟看得一清二楚。镜头一转，老白待在牢房稳如老狗，以为这样就没事了，可他太天真了。很快两个新狱友就被送了进来，原来龙虎二人学着他的样子，在酒吧大打出手，两人就这样被当成酒蒙子送了进来。老白是真服了，既然摆脱不掉，他索性放弃了抵抗，一副左青龙右白虎的造型，看得他大汗淋漓。随后龙哥率先出手，他脱下鞋子，一股辣椒味充斥整个牢房，接着取下湿透了的袜子，脚都泡芙囊了。虎哥见状一把掐住他大腿，好家伙，这味道比老坛酸菜还过瘾。Stay with me. I need a name. 面对两兄弟不人道的行为，老白立刻把好大哥卡特的名号供了出去。就在这时，警员打开牢房，原来有人给龙虎二人交了赎金。老白终于得到一丝喘息的机会。当二人离开后，那股臭脚丫子的味道终于反了上来。与此同时，老白的好大哥卡特来到快递驿站取包裹。You have a package for me? Well, I'll need to see some ID. No.What? You heard me. Well, I can't give you your mail if you don't show ID. Am I going to need to come back there and find it myself? Sir? Highly irregular is the time I found a human foot in a toaster oven. 在卡特的死亡凝视下，老头麻利地找出快递。规矩固然重要，但跟活着比起来不值一提。打开包裹，里面是超市大亨的一本自传，而此人就是他的下一位雇主。还有他的新身份，竟是一名受人尊敬的牧师。戏精上身的卡特当场便带入角色，这给老头看不会了。上一秒这人还杀气凛然，现在竟然看起来有点慈眉善目。根据里面的情报，卡特来到一家大型连锁超市，并在这里见到了新雇主麦克。一见面，对方就说出自己的诉求，最近有人给他发来勒索信，他想让卡特找到这个人并干掉他，而嫌疑最大的就是他的妻子，因为现在两人正在闹离婚。很快，卡特便以离婚律师的身份找到了麦克的妻子。对方貌似和健身教练关系不一般，教练上来和他握手，结果却握了一手桐油，而他在那张勒索信后面也看到过类似的污渍，卡特便断定这是和他脱不了干系。第二天，他直接找到健身教练，
在他的严刑逼供下，教练交代了所有事情经过。原来他做的这些事情并没有经过麦克欺负的同意，他只是想用这笔钱开一家洗浴中心。教练表示自己不会再干这种蠢事了，可卡特却有了一个大胆的想法。他表示你要是不想吃老板，就配合我重新写一张勒索信。随后他找到旅行商，买了一些精神类药物，接着悄悄潜入麦克家里，不仅干掉了他的狗子，还将他的血压药换成了精神药物。当麦克回来时，卡特刚好离开了这里。隔着窗户，麦克看到惨死的狗子，还有卡特让教练重新写的勒索信，他无比愤怒，于是再次找到卡特。麦克表示我找你来是想让你解决事情的，现在对方不仅干掉自己的狗子，还狮子大开口要价100万。卡特问他是不是有什么事情瞒着自己，麦克连忙取出被调包的血压药吃了下去，还说不可能有人知道这件事。随后便向卡特介绍起身后的神像，看着他虔诚的样子，卡特便知道他有很深的宗教信仰，而且绝对有事情瞒着自己。他表示自己会尽快帮他解决勒索信的事。当他离开后，麦克开始沐浴更衣，可洗着洗着，花洒里的水竟然变成了妖艳的红色。外面的卡特听到惨叫声，露出了满意的笑容，这是他从屠宰场搞来的新鲜液体，为了自己的计划，他正在制造圣经里的古埃及时代，而刚刚麦克经历的便是其中之一的血灾。第二天，麦克经营的商场出现铺天盖地的蝗虫，就在众人一脸蒙圈时，他接到了一通电话。此时麦克不得不相信这一切都是老天对他的惩罚，因为多年前在自己贫困潦倒时，他曾请求上天指条明路，结果真的让他在雪地里发现一笔巨款，他也正是因此而发家。这么多年过去了，麦克知道自己也该还债了，殊不知这一切都是卡特的精心策划。然而此时麦克最不缺的就是钱，他连忙筹齐100万现金，因为根据圣经记载，接下来的灾难就是长子之死，他绝不允许这种事情发生。第二天一早，麦克接到电话，对方让他把现金送来，得到消息，他立刻前往指定地点。可刚到地方，他又想起当初在雪地里发现的那笔巨款，自己应该把钱放回原处，这才能得到救赎。于是启动车子离开了这里。不知情的卡特正前往约定地点，然而就在路上，两辆汽车一前一后把他包了饺子。还没等他反应过来，杀手就下车朝他疯狂射击。来人正是青龙白虎两兄弟。自从老白将卡特供出来，他们便一直寻找仇人，今日终于将他堵在了路上。They're shooting up the block. It's goddamn World War III. Call 911.作为一名职业杀手，卡特可不会坐以待毙，他利用身边的环境跟对方玩起了空城计。看到一旁的地下室，他心生一计，拿出小刀割破手掌，然后朝木屋走去。后面的杀手跟着地上的血迹一路前行，殊不知最顶级的猎人往往都是以猎物的方式出现。就在白虎以为要得手时，卡特问他是谁派你们来的，得到自己想要的答案，他二话不说干掉了白虎。当警员跟着枪声赶到现场时，卡特早已不见了身影。另一边，麦克拿着100万将他埋到当初自己得到他的地方，本以为这样就能破财免灾，可就在回去的路上，他发现一路都是死鱼，前面发生车祸的正是儿子的车。原来儿子不放心跟着自己一路前行，可路上突然刮起18级大风，司机躲闪不及，两人当场去世。麦克痛定思痛，还以为冥冥之中一切都是天意。与此同时，卡特根据杀手提供的信息找到了针对自己的黑手党窝点，展开了一段难以启齿的血腥报复。一栋几层高的黑手党大楼就这么被卡特独自通关，这边的事情告一段落。老白又遇到了新的麻烦，女警通过调取通话记录，发现在案发当天，老白给杀手的旅馆打过电话。尽管众人很难相信，但事实证明他确实有重大作案嫌疑。他们立即赶到关押老白的牢房，可眼前的一幕让他们震惊了。老白一觉醒来出现在医院，看到门口的警卫，便知道自己已经被警方列入怀疑名单，他必须立刻回家将杀害妻子的凶器转移，否则一旦被警方发现，自己将插翅难飞。可屋内的窗户通通都被锁死，门口还有守卫，这该如何是好？就在这时，外面传来一阵脚步声，他连忙回到床上，不料来人竟是他的亲弟弟。原来弟弟怕他连累自己，便过来询问他究竟犯了什么事。老白表示自己是被冤枉的。You tell her that. Don't lie to me. You've been a burden my whole life. I'm done. There's something wrong with you, Lester. There's something missing. You're not right in the world.弟弟说完便转身离去，老白再次被最亲近的人狠狠伤害，冷冷的话语激发了他心底的恶魔，他发誓要让弟弟付出应有的代价。为了出去转移罪证，老白将一旁的病友放在自己的床上，然后取出随身衣物放到另一张病床，再把自己包成病友的模样。就这样，当医生过来时，老白被当成病友带出了房间，守卫也丝毫没有察觉。Okay, Mr. Creech, someone will be out for you in a minute. 医生离开后，
他连忙起身换上便装，再把病床推到隐蔽的位置。做完这一切，老白终于回到阔别已久的家。他将海报后面的凶器取了出来，又拿出几张妻子的照片，感觉这些还不够，他又带走妻子的内衣，这下应该够用了。随后偷偷来到弟弟家，走进地下室，打开他收藏武器的柜子。接下来的一幕简直无情，他不仅将杀害妻子的凶器放在里面，还有照片和私人物品，这要是让警方发现，弟弟绝对吃不了兜着走。转身看到弟弟的全家福，看着他们幸福的模样，他犹豫了一下，当即便想出一个完美的策略。对于这个从不拿正眼看他的侄子，老白没有一丝手下留情。他取出一把左轮，然后偷偷放进侄子的书包。然而就在这时，外面突然传来开门声，老白硬着头皮悄悄走出房间，不料被侄子当场抓住现行。好在他根本就瞧不起他大伯，这也给了老白可乘之机。就这样，他顺利离开了弟弟家。回来后，老白连忙躺回病床，当医生找到他的时候，直接将他推回了病房。所以千万不要把一个老实人惹急眼了，否则他的可怕程度将远远超过你的想象。现在老白只需要静静等待，当侄子书包里的手枪被发现那一刻，警方必定会对弟弟的武器库进行搜查，到时自己就会洗清一切罪名。几个熊孩子在教室里打闹，不小心将一个书包打翻在地上，竟然从里面掉出一把银色左轮。很快，这是引起警方高度重视。他们找到孩子的家长，由于孩子在校园持枪，警员们带着搜查令闯了进来。老白的弟弟接到电话，立刻赶回家中。此时警员刚刚打开他的收藏柜，弟弟连忙解释自己有许可证，可里面的几样东西让他傻了眼，那分别是一把带血的锤子和一条内裤，还有他大嫂的照片。好家伙，老白将这个屎盆子稳稳扣在了弟弟头上，也算是他对自己不尊重所要付出的代价。弟弟一家被带回警局，就这样，老白洗清了所有嫌疑。警长过来找他谈话，可他却不知该如何开口，毕竟涉及到老白妻子的不贞行为。不料老白却戏精上身，他表示自己早就知道弟弟和妻子的事情，但他毕竟是自己的弟弟，最终他也只能选择原谅，这才酿成如今的惨剧。警长被感动到落泪，殊不知眼前这个老实人早已变成了恶魔。就这样，老白被无罪释放，而他无辜的弟弟只能等待法律的严惩。回到公司，领导告诉他，由于山姆的保险早就不交了，所以他的妻子将得不到天价理赔。老白眼珠子一转，主动表示自己可以去调解，这可不是他好心，而是他要报复山姆生前对自己的羞辱。自从突破了道德的束缚，老白便毫无底线可言。他哄骗山姆的妻子，理赔可能有些困难，但要是能给我一点奖励，可能会有些进展。为了丈夫的死亡理赔，山姆家当天就发生了18级大地震。与此同时，女警得知杀害老白妻子的凶手竟是他的弟弟，心里突然装了10万个为什么，因为这和他掌握的情况完全不着边际。于是找到警长理论，他坚信老白就是幕后凶手，可警长表示高中时期他就深爱他的妻子，谁都可能是凶手，唯独老白不可能。殊不知他眼里的老实人正用他妻子的理赔给家里添置家具，这变态的表情看得心里不寒而栗。面对弟弟的妻子，他表示自己已经原谅了弟弟的行为，弟妹感恩戴德，差点就跪舔大哥了。他却不知道，让自己家破人亡的人就是眼前的好大哥。第二天，山姆的妻子带着两个傻儿子找到公司，他指责老白是个混蛋，明明知道他丈夫的理赔金没有希望，还要骗他在家里地震。为了要回补偿，女人告诉他天黑之前给自己200万，否则我跟你没完。说罢就要让两个傻儿子动手。然而这次老白不再像以往一样任人欺辱。看到老白如此生猛，娘仨都不过只能灰溜溜离开，而这一幕都被他的同事琳达看在眼里。满眼桃花的他也代表着老白爱情的第二春即将来临。自此之后，老白的人生一路长虹，不仅拿下公司的销售冠军，还拿下了美女同事琳达，可以说事业爱情双丰收。这天公司刚给他搞完庆功晚会，他就背着妻子去喝了两杯。正在他四处寻找猎物时，角落里一个人影吸引了他的注意，那不正是自己的好大哥卡特。此时他正在执行一项特殊任务，为此他已经准备半年之久。为了牙医这个身份，他提前半年就开了诊所，还娶了一个十分哇塞的妹子。眼看今晚就要功成身退了，他刚要从目标口中套出话。What are the odds? 看到老白，卡特当场蒙圈，他只能装作不认识的样子。老白却不知道对方刀了他的心都有了，场面一度陷入尴尬。卡特连忙带着目标想要转移，可老白不理解，明明是他改变了自己的人生轨迹，现在为何要装作不认识的样子。为此他再次追了上去，卡特在心里直骂娘，看着老白喋喋不休，他彻底爆发。 I come too far, Rester, stop. Oh, so now you do know me. Honey? Is this what you want? Hey, man. Why not, huh? Buster, is this what you want? Yes or no? Yes.
That's all you. I worked this guy for 6 months, Lester. 6 months. 最重要的是，天价悬赏也没了。卡特让他帮忙清理一下现场，可老白哪有心思干这个？他拿着奖杯扑哧就是一下，然后转身把腿就跑。老白知道卡特的手段，他连忙带着妻子回到家里，准备收拾行李，先离开这里。看着窗外没有一个人影，他简直把心慌到了肚子里。于是将手枪别在裤腰带以备不时之需。可他刚要离开，却发现护照落在了公司。为了确保自己的安全， 他带着妻子来到公司门前，看着里面静悄悄的，老白心里有了一丝不好的预感。他借口自己腿疼，让妻子穿自己的衣服去拿护照。老白眼睁睁地看着妻子被一枪爆头，但他情绪中更多的却是庆幸，还有一丝丝的紧张。只能说妻子倒霉替他挡了一枪。当杀手离开后，老白反复确认周围没有危险，才走进公司查看情况。对于倒地的妻子，他也只是看了一眼， 然后打开保险箱，拿出护照，突然他似乎想到了什么，随后把车钥匙塞进妻子手中，然后走出公司，来到一家快餐店，跟老板要了双人份的饭菜。他表示妻子去拿东西，马上就过来。而老白这么做的原因，只是想制造一个不在场的伪证。随后他假装借用厕所，从后门离开了餐厅，来到一旁的电话亭报了警。回来后，看到没人注意，他又用力的关了一下厕所。做完这一切，老白回到座位，静静等待。很快， 大街上响起警笛声，他突然想起两人的机票还在衣服兜里。为了取回唯一的证据，老白连忙赶回案发现场，看到警长在场，他当场掩面崩溃，看得一众警员都能感受到他的绝望。两年死了两任妻子，任谁都得对他深表同情。 I was over waiting at the restaurant and drinking ginger ale. Your dad was keeping her grilled cheese warm. I'm just waiting there. I can't understand. She sent you to pick some papers up. This is not possible. This is impossible. Lester, is there any way that you think that this is connected to Las Vegas? 女警怀疑这起案件跟上次电梯案有关联，于是问老白上次在酒店有没有看到不该看的东西。因为受害者正好穿着老白的外套，听到这儿，老白再次戏精上身，直言自己就该替妻子去死。看到小编都差点信了，就在警长扶着他要离开这里时，他提出要跟自己的妻子做最后的告别。他慢慢来到妻子身边，这样调查现场有他的脚印也是合情合理。但老白并没有看妻子，他全部的注意力都在口袋里的飞机票，可还没等他有所动作，就被女警以不能破坏现场拦住了。老白无奈只能先行离开。 与此同时，在一个郊区的小木屋中，广播正播放受害者家属被带回警局的信息。殊不知，这一切都被杀手卡特所掌握。第二天，老白被带来审问，可警员闭口不提妻子被枪击的案件，而是拿出杀手卡特的照片。老白暗道大事不妙，他看向警长，然而对方这次并不打算帮他辩解。老白见状，直接摆烂，他表示自己要见律师，对于警员的问题，他一概不回。 My wife is dead, and there are arrangements to see to. So, you can either let me up or let me go. 与此同时，一名警员在巡逻的路上被一条野狼拦住了去路。顺着野狼离开的方向，看到丛林中一处小木屋，而门口停着的正是卡特的车子。警员把车停到隐蔽处，然后偷偷躲到雪地观察。过了一会儿，果然让他看到卡特走出房间。等到对方驾车离去，警员壮着胆子来到木屋前，思考一番后走了进去。 出门的卡特在警局等到傍晚，拿着卡尺撬开了探员的车，找到里面的执法记录本，将其拿走。到了第二天，女警为了抓到卡特，她提议将老白放出去当幼儿引杀手出来。警长被接二连三的案子搞得焦头烂额。当即便答应下来，警局外，卡特假装探员打给接线员，意外得知他们要将老白送回去，并且还会派人贴身保护。得到线索， 卡特去二手车时换了一辆黑色轿车，以试驾的名义带着老板出去兜风。这边老白刚被探员护送回来，可他却拒绝了两人的贴身保护。两名探员无奈只能守在房前。正在他们为此抱怨时，一辆黑色轿车的出现引起两人注意。 Out of the car now. We see your hands. Sorry. 两名探员当场饮恨东北。当老白看向屋外时，被眼前的一幕惊呆了。看到卡特正在处理尸体，他连忙往楼上跑去。就在这时，卡特也破门而入，听着楼上的声音，他一步步走向里面的房间。听到卡特中计，老白开门就是一枪。 不知过了多久，听到外面没了动静。
老白壮着胆子打开房门，不料对方早已消失不见。原来卡特为了防止在阴沟翻船，一瘸一拐地返回林中小屋。然而正当他要处理伤口时，那名藏在他家的警员走了出来。面对罪行累累的卡特，他没有一丝手下留情。很快警方赶到现场，他们在搜查证据时意外发现卡特备用的录音箱里面是他每次执行任务的录音，老白雇佣他的录音也在其中。这一刻真相终于大白，白嫂一案的真凶也浮出水面，警方当即便对老白发布通缉。两周后，老白隐居到蒙大拿州，正在他玩得高兴时，突然发现前面被警方封了道，眼看情况不妙，他当即调转车头驶向小道。不知跑了多久，摩托一个重心不稳把老白掀翻在地，他不顾疼痛起身拼命地跑，即便路边写着前方危险的指示牌，他也不管不顾。看到警员不敢追上来，老白仍然奋力前行，直到冰面出现大片裂痕，他这才停下脚步，可一切都为时已晚。